是小海怪的野行频道，我是妮娜。那今天我们要介绍 Canview 的透明水母焚火台，是由我们海怪野行独家代理的。那一般的焚火台呢，就是可能烤肉啊，或是就是生火取暖而已。那透明水母焚火台的话，你可以看得到它有4个面是透明的，可以直观的去欣赏里面的火焰。因为现在很多人会喜欢看火嘛，放空啊，然后冥想啊。它在晚上的话也会很漂亮哦。那你不要看它这个是玻璃的，感觉很害怕。它其实是10英强化玻璃，就是它可以耐高温，而且在清洗上面呢，就是我们拿湿布一擦，它就会干净了，不用担心。那下面的话呢，也有一个接炭灰的小抽屉可以拉开，在清洁上也是蛮方便的。那现在是傍晚的时候，等一下晚一点呢，我们会生火，看一下它在夜晚里面闪闪发亮的样子吧。那你在干嘛？看着焚火台，看玩火的女人。吹，快点吹！气不足，中气不足。这个画面也蛮荒唐的。好，现在天已经黑啦，你看一下这个焚火台，很适合那种走气氛式露营的人，就是你就是晚上在看着这个火，喝个酒，然后配到那个夜景，就是很舒服的一晚。那如果想要购买的话呢，可以上我们海怪野行的官网，会有独家的会员价哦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加小铃铛，喵喵喵，伸过去。